不做，好汉不做，这加起来叫做南无智慧，人人咧老者讲南无智慧，就是去考虑青春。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今仔去出市老人想福气大家做些别来摇，这个也都是大家来祝福大家
的时间。
那么这个所在名叫做90多天，当然是咧讲90多年十善报应，性命福存，这是爱受10善业会报应较去迄个所在，有这个业报甲因生去迄个所在，这是一个真殊胜，一个美妙的好所在。就是讲修10善这个圣业福业去的。那么如果若是这种意思讲，如果若咧，互伊个自设一小劫来讲出一生补处菩萨伊大所在讲这个10善果当然伫迄个所在你若修10善业去迄个所在，就对迄个10善果来生一个90多年享受迄个天福。伫迄个所在，真是弥勒菩萨听伊说法。那么这款呢，如果世尊讲你用自在世间一小点的时间来讲迄个所在，往生迄个所在快乐的情形呢，不能共进花了一点的时间来讲，完了讲会了袂尽呢。所以你将大概今日语典要以解说，你将大概简单甲恁小可甲恁介绍者安尼。今来就是咱来了解，今来都有讲到一句一小劫，一小劫的时间到底和咱人间的时间是偌久呢？如果若是以人间的这个时间来算起，一小劫咱会记是1680万年，1680万年，因为这个娑婆世界这时间自成立。到这个世界灭亡，空去这个时间，就是讲这个生命，为称作一大劫，这时间一大劫。那么这大劫又搁分做4个中劫，就是有成、住、坏、空。这世界咧创造，创造好，甲变歹，渐渐咧变歹，完全无去，这分做4个中劫。每一个中劫呢，又搁分做20小劫。20小劫这个劫有一个正劫甲减劫正劫就是讲人若是咧行善大家拢有得到咧行善那么安尼这个就是伊这个修数本来若是修数是伫迄个10岁安尼就开始了，每100年来增加1岁，增加到人寿8000岁，就是人向得到。本来伊未得到，渐渐向有得到，安尼，那么这修数就是一直每经过100年就增加1岁，增加到人寿8000岁假使讲在人的人寿8000岁了后，人若开始个新的变化，个渐渐落到安尼就开始减寿啦减寿，所以咱人的生命。一长到底，跟咱的道德原来有关系愈无道德的人也是愈低修比如愈无道德的人，贪嗔痴愈重愈要求众生愈要阿爸会减迄个众生伤害安尼会生家己的德，安尼就生家己的修所以这有减劫甲正劫一正一劫，安尼就是一个小劫，这个小劫时间好起来是咱人间的1680万年。那么人间1680万年算做一小劫一小劫因为咱这个大劫有20小劫，所以大劫20小劫来成做1680万年。等于讲一大劫的这个寿这个大劫的寿数，世界的寿数呢，等于13亿4400万年安尼，13亿万年所以咱这个现在的时间是13亿万年那么这个是讲的小劫就是1680万年是一正一减。那么世尊讲，我若带这个时间1680万年来一直讲出一生补处菩萨来世界的情形讲因遐众生所受的这个福，这个福果呢，我要从这个思想点讲呢，会说讲
要利用这个时间来讲袂尽不过以后要简单来大家介绍一下福格尤伯利，那么福德佮甲尤伯利讲咱只请看迄个做第八页的第六章第八页第六章，福格尤伯利若有比丘及一切大众，不言生死乐生也，爱敬无上菩提心者，愿为弥勒作弟子者，当作士官。咱这句的文呢，佛陀就交代尤伯利，甲尤伯利讲，其实佛陀咧对尤伯利讲，其实是在场来向所有众生宣说。伊佛陀讲出讲，如果若有比丘以及一切大众，如果若是比丘，这出家人，或就是讲这在家众呢，不厌生死乐生天者，对这个生死袂厌有想意思要来升天的人呢，第一就是讲，伊对生死无讨厌，因为咱知影升天也阁有这个生死。咱今仔日生是，咱今仔日来福咱生去到这净土，并是讲已经处理生死了，将来爱过来人间来受生，来受生。来做有缘爸母来投胎，然后出胎，然后过来大汉，过来找弥勒菩萨，予伊教育。所以咱有现在那么这个所在名叫做90多天，当然是咧讲90多年十善报应，性命福存，这是爱受十善业。会报应较去迄个所在，有这个业报甲因生去迄个所在，这是一个真殊胜，一个微妙的好所在，就是讲修十善这个圣业福业去里的。那么如果若是这种意思讲，如果若咧，予伊个注释一小节来讲出一生补处菩萨。伊大所在讲这个十善果当然伫迄个所在。你若修十善业去迄个所在，就对迄个十善果来生一个90多年享受迄个天福伫迄个所在跟随弥勒菩萨听伊说法。那么这款呢，如果世尊讲你用自在世间一小点的时间来讲迄个所在往生迄个所在快乐的情形呢，不能共尽花了一点的时间来讲，安尼讲会了袂尽呢。所以要将大开今日语典要予解说，要将大开简单甲恁小可甲恁介绍一下安尼。今来就是咱来了解，今来都有讲到一句一小节，一小节的时间到底和咱人间的时间是偌久呢？如果若是以人间的这个时间来算起，一小节咱会记是1680万年，1680万年。因为这个娑婆世界这时间自成立到这个世界灭亡空去这个时间，就是讲这个生命为称作一大劫这时间一大劫。那么这大劫还佫分做4个重点，就是有成、住、坏、空。这世界咧创造创造好，甲变歹，渐渐咧变歹，完全无去，这分做4个中间。每一个中间呢，又佫分做20小劫，20小劫。这个劫有一个正劫甲减劫正劫就是讲人若是咧行善大家拢有得到咧行善那么安尼，这个就是。伊这个修数本来若是修数是伫迄个10岁，安尼就开始了。每100年来增加1岁，增加到人寿8000岁，就是人享得到本来伊无得到，渐渐享有得到安尼。那么这修数就是一直每经过100年就增加1岁，增加到人寿8000岁假使讲在人的人寿8000岁了后，人若开始个新的变化，
搁渐渐落到安尼，就开始减寿啦，减寿。所以咱人的生命，一长到底，跟咱的道德原来有关系，愈无道德的人，也是愈低寿，比如愈无道德的人，贪嗔痴愈重，愈要求众生，愈要阿爸，会迄个众生伤害，安尼就算家己的德，安尼就算家己的寿，所以由减劫，甲增劫，一增一减，安尼就是一个小劫，这个小劫时间，合起来是咱人间的1680万年。那么人间1680万年，算做一小劫嘛，一小劫，因为咱这个大劫有20小劫，所以大劫20小劫，来成1680万年。比如讲一大劫的这个寿这个大劫的寿数，世界的寿数呢，等于13亿4400万年安尼，13亿万年所以咱这个现在的时间是13亿万年那么这个是讲的小劫就是1680万年是一增一减。那么世尊讲，我若住伫这个世间1680万年来一直讲出一生多做菩萨来世界的情形讲因遐众生所受的这个福迄福果呢，我要从这个事情点讲呢，会使讲要利用这个时间来讲袂尽不过以下要简单的大家介绍一下福果优波离。那么福德佮甲优波离讲咱只请看迄个做第八页的第6章第八页第6章，福果优波离若有比丘及一切大众，为言生死乐生也，爱敬无上菩提心者，愿为弥勒作弟子者，动作是观咱这句的文呢福德就交代优波离优波离讲其实福德对优波离讲，其实是在场来向所有众生宣说。福德讲说讲，如果若有比丘以及一切大众如果若是比丘，这出家人，或就是讲这在家众呢，不厌生死乐生天者对这个生死未厌有想意识要来升天的人呢第一就是讲，伊对生死无讨厌，因为咱知影升天也阁有这个生死。咱今仔日生是，咱今仔日来福人生去倒是净土并是讲已经处理生死将来爱过来人间来受生来受生，来做有缘爸母来投胎然后出胎然后较过来大汉较过来找弥勒菩萨，互伊教育。所以咱有现在
刚刚有没有效？年轻人最大的问题在有没有效？那卵巢大概是以就是说自动化宗教跟不化宗教之间的化的问题。那我们是不是到头上？看一下他们的人，把他各位移下来。那等一下我们就直接到。回去，好，所有的最多一天早上3点钟，他在跟你沟通了哈，所有园林镇上的医生都没有生意。你回去，你肚子痛，你头痛，你什么，回来好了，就是实实在在，我们那个有记录，整本也是都有记录。结果那个医生就去告了，卫生署去告，结果他拿去花也没有什么东西，这就是神灵这个实在是很奥妙了原始天尊，相信我们国家里面显化的也很多了，我这个数数也是最近的。这个30几年前。请问一下，就是刚刚讲到那个先知对土地的训诫啊、惩罚，那刚刚举例子说，他一来软糖，然后他身上有一个贝达，那我想请问的是，像这种惩罚，就是他降下来的这个关系，是他到了，就是这个人。他到了这个软糖中，才会发生它的效益，还是说这个土地他平常在他的日常生活中，他离开了这个神圣的场所之后，他在他的家里，他在他工作地方，他也可以感受到他的先知想要告诉他。你说是不是修到来这里才修，才会接受处罚，在家里就没有接受处罚，是不是？可能他在家里他可能会接受到一些暗示。就是他可能是好像生活中有点征兆，可是这种实质上肉体上面这种很明显的，可能就要到这里才会发生。这我不清楚。一定要靠为什么一定要去把你来留在这个我来一些先生啊，你们来家就乱，咱普通讲就乱了哈。那我们佛教就说皈依啊，这个叫做歇业嘛，都一样的。你来就乱，就是我的土地，我的学生，那么他对学生所有一举一动都给我照顾。你就说你今天有来处罚，你没有来，在家里给你处罚，也许你处罚你生一天的病你也不知道，他没有讲，没有开说的话你也不知道，也不是不处罚。南华大学宗教研究所参访台中圣行堂南天直辖轮堂分子公司关圣帝君，还有李洞宾先祖、纯阳祖师，另外还有供奉玄天上帝。然后他贡献给财团法的，这是很伟大。然后他的书都是不用钱的这样子。可能。这种感觉。谢谢，可能。今天的是小弟，社长，他们杂志社长，重点杂志做社长。这个他那边是他们的坤道，那个女娈真香，给他们送书。谢谢。是不是简单给我们导览一下这样子，因为胡乱，然后简约胡乱。没问题，你用你的节奏，对。跟我们上面向各位报告一下就是那个我们这边有一个主讲的仪式我们大概是礼拜一跟礼拜四会有礼拜一在这边，然后礼拜四还会是，但是最近有一些所以我们现在基本上暂时就是每个礼拜的礼拜一我们会在这边主讲。然后后来这个仪式呢，刚开始的时候我们那个有师姐，然后会来诵经，在诵那个地方，
南华学社念研究所期间，在这边过夜的。正前方小木屋是南华大学教授们的宿舍小木屋。南华大学教授们的宿舍小木屋。正前方有制衣所，他们培植医药农作物、医药作物的地方。这边是制衣所，种植药用植物的地方。制衣所有培植那个医药的农作物、医药作物在这边。中正大学，附近南华路，要到南华大学。中正大学。嘉义民雄的中正大学。中正大学就在南华路旁边，远眺中正大学。中华民国100年7月27号。正前方是中正大学。中正大学远眺，那条路是南华路，到中正往右边就是要去慈济医院了，交流道了。中正大学，中正大学傍晚的风景真好看啊！这条路是南华路，要去南华大学，旁边就是中正大学。往右边是慈济医院了。南华路啊，要到南华大学、中正大学的路。大明路往东，远方是中正大学。中正大学，这条路是南华路，要到南华大学。南华大学在嘉义大里，中正大学在民雄。这是南华这是中正大学。正前方是中正大学。正前方中正大学在嘉义民雄。这里是南华路口。南华路可以到南华大学。路口有那个红车啊，直升机、照镜艺术。中正大学在南华路可以到南华大学。路口有那个红线。
中正大学，这边南华路。来欣赏中正大学华灯初上夜景。中华民国100年5月22号早上有一贯道举办孝道活动。这是南华路，通到南华道。刚好灯都亮了，帮助路人。路口有这个风车、船直升机。向前往中正大学。路口那边有风车、直升机船造型艺术。嘉义大学南华路口。南华路到南华大学，会先到中正大学。这里是嘉义民雄附近，远方就是中正大学。这条路是南华路，要到南华大学。南华大学在嘉义大林中心。这条南华路是南华大学开的，国家赞助的。路口有这个风车装置艺术，还有直升机船等等。但那无伊啊。我没在做代志。其他呢，一整年的365天，我们也不收费，只要报名，经过我们的中心的电话，来登录。那么不管1年365天的任何时候，我们都会无条件的提供超度。但是呢，澎湖跟高雄的气爆，我们都在这一次今天盂兰盆法会里面，让他离苦得乐，超生活佛。在这个地方预祝我们所有的往生者都离苦得乐，不再受6道的轮回。
法界圆觉宗诺那学会常年来即以普报众生恩的报恩心和慈悲心，度化一切众生，共趋解脱，离苦得乐，默默地为世界祥和安乐来尽一份心力。法界新闻吴云曲台中采访报道。懂得报恩的人内心是富有的，因为自己有力气才能够帮助别人。我们无时无刻所升起的念头都是被什么力量在推动呢？每个念头的升起及相续的动向是否和我们的业力有关？而业力既然是源于心念，那么该如何保持正念而不退失？我们起心动念呢，叫三世有，过去、现在、未来叫三世。什么叫三世有呢？因为我们的心呢，开始动一念，如这个大悲经所说，拍手弹指32亿百千念，也就是说32亿乘以百千万。因此呢，这个叫微尘念。一弹手之间呢，它有320兆的微尘念，我把它叫做星光化微尘。宇宙的星辰跟微尘，就是我们的星光所化。那么它不是没有，叫三世有，也叫从毕竟空到究竟有。那么这个心呢，宇宙的万象莫不由于此心，若没有此心，则没有众生，没有宇宙。那么宇宙从哪里来呢？从众生而来。那么因为众生的造业，才会有宇宙。那么宇宙的形成就是星光化微尘，前面还是心，后面就是微尘了。我们在掌握到心与念的关系后，也掌握到业力的根源，应该勇于实在的来面对它、处理它，否则即使通达业力，终将只会是一种空洞的说法。法界新闻吴永曲台中采访报道。以德古拉作为序幕，分4大展区，带领观众探寻吸血鬼的迷踪。吸血鬼这个黑暗中流行的传说，从中古世纪开始，便以离奇及恐怖的色彩潜藏于人们的心中。国立历史博物馆为揭开这吸血鬼疑云，特别举办德古拉传奇吸血鬼历史与艺术客展，近100件展品来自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埃斯特哈奇家族基金会、布拉姆斯托克典藏等至少5个国家10多个博物馆、家族典藏与基金会的藏品，从历史、艺术、文学、影像、设计、服装6大面向，为台湾民众揭开吸血鬼的神秘面纱。德古拉与吸血鬼宛如金币的2面，一面是15世纪征业统治瓦拉吉亚的德古拉，另一面则是长期以来散布在奥地利哈布斯堡王朝与鄂图曼土耳其帝国交界的吸血鬼传说。吸血鬼形象的代言人德古拉是爱尔兰小说家布拉姆斯托克笔下的人物。斯托克在1897年出版的小说《德古拉》几经翻拍成电影，成为家喻户晓的传奇人物。展览以德古拉作为序幕，分4大展区，带领观众重新探寻吸血鬼的迷踪。法界新闻记者赖依荣台北采访报道。每一次的生命轮回都有必须完成的志业，所以我们必须要修业成道。人诞生于这个世上，都有他必须去完成的人生志业。因为每个人的因缘不同，所要完成的课题也就不尽相同。因此，在佛教中，我们常常会听到因果轮回的说法。这就是说，我们此生志业如果未能完成，来生则要继续。这个我们佛教里面其实有讲到轮回这个议题啊。那么这个轮回其实，应该说在佛教里面有很多的例
例子啊哈，在古代有很多例子也在啊，比如说王阳明啊等等，其实有很多例子都在告诉我们，生命其实不是只有这么一世，它是有这个轮回这样的。那假设真的是轮回存在，那我们这一辈子你又要人间做什么，是吧？我们一世一世，你又回到人间到底要做什么？为什么你需要一次又一次来到人间？到底我们在忙什么？其实我们来看这个生命，你把这个生命看成一个这个常理去看的时候，你会发现每一次你回到人间，其实都应该有功课的，都是有功课要让你做的。你每一次又回到这个世间来，其实有学分要让你去修，那每一次的议题可能是不一样。但是我们举一个例子，比如说你的人际关系不好，那为什么人际关系不好？可能你有某方面的执着，比如说你很自我啦，你不太会去照顾别人啊，等等等。那你这个习性一直非常自我，很自私。如果你这个学分没有好好去修，那你下辈子还不是又回来，就算你被当掉了嘛，所以你又要回来修这一轮人际关系啊。生命的轮回并非都是不好的，只是要让我们去修补此生未能完成的缺憾，这也是每个人都会有的一道障碍。等到你能诚实面对这项缺点，去完成这项课题，那么你的人生才会圆满。法界新闻杨志忠台南采访报道。透过修行，除了自度之外，我们也希望能够利他。对于轮回，因为讲到因果循环，许多人会害怕坠入六道中的其他道业中。其实应该说，轮回的目的应该是一种正面积极性的，我们应该要正面去面对，把你拥有的好再修持更好，缺失则要努力去修补。所以我们讲到这个轮回，其实轮回的目的是做什么？就要让你更好，也让你更有机会，一次一次的机会给你，就好像一个老师不放弃学生一样，佛陀一样，永远不放弃我们这些众生，一次一次的机会给你啊，希望你更好，还要再更好啊。所以我们讲到看上人间走一回，意思是说，如果你走完这一生里面，你到下一生里面，你到底学到什么？你到底你的生命意义是什么？假设我们每一个人知道你来人世间的意义要做什么时候，你生活就有目标，你生活也会更有方向，你的生活也会更快乐。所以呢，我们讲到轮回的事情，它不是一个消极，它其实一个积极的一个面向。就好像一年的春夏秋冬四季，每一季都是不一样的，每一次的心情也会不一样。那只有你去用心耕耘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又成长了。所以轮回的意义就是一次一次要让你成长，直到你真的是圆满的为止哦。即使是圆满，你还是一样会回到人间来干嘛呢？来照顾其他众生啊，来帮助其他众生啊。所以轮回这些意义其实是积极性的，并不是消极性的。经过累世的轮回，是我们不断累积修持福报的途径，让我们的好还要更好，直到修持圆满。若能再次轮回人世，则要我们用自身的圆满去度化红尘俗世的众生，让他们能顿悟人生真理，追寻此生未完成的志业。法界新闻杨志忠台南采访报道。
像我们做练习的时候就是这样，你看过以后，你就举手，然后我就跟你讲题目，你就把题目记下来，然后就开始做后面的题目。然后你在做后面的题目，你不要再回去看前面的东西，而且你看过一次就好，不要看第二次。好，然后呢，我们试图是要你去理解这个内容大约是什么，我们并没有要你去记它或背它，所以你要有就力的往下看。你就很勇敢的往下看都没有关系，那你看的时候呢，是利用我们的视野宽度，我们每个人都有视野宽度嘛，那每个人的视野宽度可能都不一样，有的人可能一次看6个字，有的人看8个字，那个都没有关系，不是字看得越多就是越好，但是每个人视野宽度不一样。还有你看书的时候，你会不会发现？你放得越近，你的视野宽度就越窄，而且不清楚。那你放远一点，视野宽度就越宽，对不对？所以看书要拿远一点，你的视野宽度就会比较宽，你就不会进去，就不要这样插着看，然后我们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呢，就是拿着摇杆，就是你的笔，然后你看你看第5画。充分阅读资讯，你一次可不可以看6个字？充分阅读资讯这6个字，你是不是一眼就可以看到这6个字？就是在告诉你充分阅读资讯这句话。可是你如果一次只看1个字，你是不是第1个字看充，第2个字在看分，是分还是分？不懂意思。充分阅不懂，充分阅读什么？你看你这样子用笔要点6次。你要花6倍的时间，可是其实我一句话6个字，我就知道它是什么意思了。因为我们中国字是一句话才有意思，1个字好像看不出它是什么意思。所以你为什么每次数读的时候，你不要看1句话，你要看1个字？很多小朋友都只看1个字，1个字这样看结果看到第3个字他就开始在想冰箱里面有什么东西，我等下看完书我要去吃。然后等到想要听讲，那我还是要看书，再从第1个字开始看充分。所以他第1行要看好久。那你如果第1行一次6个字看懂意思，你就会很快知道，他接下来要讲什么。刚好这句话看完，赶快再往下看。所以说呢，你的眼球就跟着你的摇杆这样点下来看，你一次就点这6个字有没有？充分阅读资讯，你就把你的摇杆点在阅跟读的中间，这样点一下，这6个字就看完了。然后充实自我，你就点在10跟4的中间，点一下，你点2下就看完了这10个字了，你不用点10下。那你的眼球就跟着你的摇杆这样过，这样子过，一直看，你就会一直加你的速度，然后你就会专心要把它往下看。要懂我意思吗？是不是用我们这个叫做习惯性的阅读，就是视野宽度，我们要你养成看书的习惯是这样，我们就不要用机器，那以后你就会习惯一次就是看1个字就过去。那我们就是先6个字、8个字这样看，慢慢再练习那种一次看10行的，一次看叫做1目10行这样。可不可以？可以。为什么？我们看一下，翻过来。来，我们先看这一页如果你的摇杆是放在 A 跟 L 的中间，你可以同时看到 A 跟 L 吗？可以嘛？两边的视野宽度有到这里嘛，对不对？好，那你再翻过来，你再看隔壁这个R N C D I L， 对不对？你把你的摇杆放在 C 跟 D 的中间，你可以同时看到 R 跟 L 吗？有的人可能没办法，那没关系，你就看 N 跟 I 这样子就好了。我们就是要了解你视野宽度大概多大，你就是看顺序这样。你可以看8个字的，就一次看8个字；可以看6个字，就一次看6个字。好，那你再翻过来我们除了视野宽度，可以是宽水，可以是高度你看，我如果跟你讲说，这里一格是不是有9个字？对不对？那我如果说好，这里总共1、2、3、4、5、6、7，其实有28个这样子的方块。那这些方块里面这些总共28个方块里面有几个3？那你是不是每一格看到有几个3？你一眼就可以看到几个3了？你会不会要一个一个去看有几个3？不用吧？你应该这样一个就看到这一格有1个3嘛，第2个这里都没有3嘛，然后第3个就2个3嘛，你应该是一下就可以看到了。你需要一个一个去点吗？不用嘛，因为我们的视野是有宽度跟高度。
说可不可以荧幕10行？可以啊，但是我是不太建议这样子的，因为我们有时候你荧幕10行，对于理解力可能会比较降低。好，那等一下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呢，后面这里有个基础篇跟进阶篇有没有？第一篇的时候呢，我等一下如果跟你说几秒，你把它记下来，我们会帮你算每分钟的阅读次数。然后呢，等一下会做题目，那题目你再看看你是总共几题对比，那就是你的理解力。好，那每分钟的阅读次数呢，如果很快的，但是你的理解力降低的话，那我们就不要你速度是加快，我们要加强你的理解力。等到你的理解力先提升上来了，再来加快你的阅读次数。好，这样子你才知道说，有的人看得很快啊，5分钟看了1、2千字，可是他理解力都没有啊，那等于是没有看的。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你就是自己做记录，然后看你的进步程度是怎么样，好不好？然后那个预委，希望等一下来聊时间。你就一直念几秒，你举手的时候你就念几秒。那我就一个一个好。那我要帮他们算每个钟跟你知道。先不要看那个。啊，你们书先不要看啊，现在先或者是他发出的声音虚伪是有看到太大，所以他只要听到声音马上到。要听到声音了，然后说几秒，这样好不好？好，因为你讲了谁嘛，对不对？然后你说开始大家开始看，你现在就不要先看，然后你们看完以后立刻就做题目。你们出声音他就讲秒数，就把那个秒数记下来，然后立刻做题目，这样好不好？好，然后你记得哦，你看的时候拿着摇杆，然后呢一次就是这样点。好，你的眼球就跟着你的摇杆这样点下来。我们就不要用那个，我们本来是有那种打开的那种机器，可是我觉得这样稍微影响到，因为每个速度不一样。好，你们就是用摇杆这样子。好，然后眼睛就这样看过去哦，这样赶快看过去，不是这样一直点，但我觉得不错。他眼睛这样子看过去，好，是用这种方法看的过程中。然后你说开始就开始。看第一篇呢，是第一篇是新界学来源。预备，开始。3秒。
答案哦。第一题圈，第二题叉，第三题叉，第四题圈，第五题圈。好，那你就在那个理解力的地方，我跟我们对5题。你如果你然后对4题，你就写这样5题对4题。好，然后再来一个3秒都是。都过。对他多题啊。好，那你的每分钟阅读次数就是9080，那你就是在上面那个上面这个地方写9080。那还有谁？啊？24秒的是135，就是每分钟阅读次数刚才说几秒？32、36是756。648，下面要记哦。908，还有谁？28分多少？是多少
因为一周刊都是什么人在什么地方做什么事情这样子，然后那个会练习中的话，然后慢慢的你才会去练习看那个比较理论的东西，因为比较理论的东西一开始用那个练习会很痛苦。还有那个什么哈利波特啊，也很好练习。哈利波特那种东西也是一些情节哦，你可以很快的这样练习看过去，然后这样慢慢哦你会养成习惯哈。好，那我们再做第二篇，先不要看哦哈。再做一篇啊，再做一篇，然后下次慢慢练习，看大家有第一篇可以。我在想，你看现在到最后可以每个人都3篇字，每个人都可以到3篇字。我这样子，都开始，你再张开哦，先不要看哦。预备，开始。还有谁要算的？
21的是3102，跟负担吗？1914，
虽然他没有上过这种的课，可是像他们那种可能会读书用心的人，就是他已经抓到了那个做笔记的诀窍。而且你知道他是念什么？他是念那种政治系的，所以他是很枯燥乏味。我看他那种书真的很可怕。他是念政治系的，然后那种书哈，那种书怎么讲呢？每一个国字我都看得懂，但是全部凑了起来，完全不懂他在说什么。他就很有兴趣，然后他会做笔记，然后他就很喜欢念书，他觉得念书真的很好玩。然后他除了政治学念完了以后，他又去念那个，他又去读那个英文的研究所，然后英文研究所已经读完了，他现在去读那个什么图书馆系读生管理，而他们那个读人，我不知道他觉得他读书很快乐，就是如果你能够把读书当成这样很快乐的事情，好，你们现在开始做分配哦，做看。如果我建议你们从这个开始做，再做第一个，因为第一个比较难，第二个比较简单，从第二个开始做。如果你都分不出来，就是其他类的话，那你这个全部都是其他类呀，那是真的分不出来。对对，格子不够自己画，你自己想自己画。那格子不够自己。你如果写过的东西就把它圈起来，这样才知道哪些你写错了。忘记本是那个店里的名字。是哦。开电风扇。在哪里来？电风扇。马拉松。画画。
另类的
要分5类吗？随便你啊，随便你要可以啊，你为什么不放进去的？短短烧我觉得有，还有对呀。那你们大概都知道怎么分的哈。对，那其他的话你们就可以不加分哈。我知道，我已经知道你们做什么会让人加分。那你会不会觉得，如果要你记到那么杂乱的东西，你是不是先分类以后再来记就比较好？对不对？所以说有时候要记东西是要利用技巧的，不是拿起来就往上放。有时候你就是要用一些小方法，像分类法。那分类的话，为什么你要学分类？因为我们要做笔记，至少关键是选考之后呢，你就是要把它分类。它是分类法，它是属于原因的，还是属于定义的，还是它今天是在属于它是在讲什么的？你要把它分好，那你在做笔记的时候才能够好，那这边第15页有个用电须知，如果今天要你记用电须知这7项，你可以分吗？你想要怎么分？你把哪几项可以分在一起，然后上面要跟它下个标题。因为我们要记东西，常常是这种东西哦。那您这样哈，你15页的用电须知，如果这个要分的话。那一下用电须知，你想要怎么分？有没有人想要用什么方法可以分？啊？就是总共有7项，对不对？那你这里如果要你分类的话，你想要怎么分？然后你标题是什么项？可不可？可以什么？可以的是什么？你会分成哪里？不可以的是什么？你要分。这个不可以是说不会不能我就要我手上就写1全不可以。那有没有想到用什么方法？安全不安全？安全不安全？那你觉得安全的哪几项？不安全的哪几项？交互一样，如何这大家可以回去想想看哦。如果说，如果我遇到这种有条文的，那我要记的话，再来怎么分会比较好记。那在这边我们是有想到说，就可以把它分成用电须知把它分成使用前、使用后，或者使用前、使用中、使用后来分。好，比如说有一个安装正确数值的保险丝，那这个是属于使用前你就应该做好的。你就应该做好的，那我就把它分成使用前。我使用前的时候，我就应该要做好这件事情。好，再来呢，身体或站立处潮湿的时候，不可以触摸电器，这是属于使用中的。好，这是属于使用中的。
然后呢，不可在同一个插座或延长线连接过多的电器。那所以它也是只用钱的嘛，对不对？就是可以来这样分，然后你把它分好以后再来计算，就使用前应该注意3项，来使用中你应该注意2项，使用后应该注意2项，那这样子来计会不会比较好？所以我们要帮助小朋友用电，你要注意哪些？你用这样方法会比较用7项来让他记得更好，有没有？所以你在做笔记的时候，你有时候就是要这样。你要这样子先去做个分类来思考，再来做它，就是把原来的东西打散，就是把它原来写的东西打散，你再重新组合，用你自己的方法。下个问题，第4个，不可用拉扯电线的方式拔出电器的插头，这应该是属于使用中插座不可安装在靠近水源或热处，这应该是属于使用前的。电器长时间不使用要拔下插头，这应该是属于使用后的吧？第7个，没有人的时候要关，也是属于使用后的。像你这样分一分，会不会更好？对不对？好不好？做笔记就是这样，你把原来的东西。你就是把原来的东西理解之后，用自己的方式去把它打散重新做，就变成是你自己的。就是说，你用自己的，你不要被作者把你牵扯走了。我们现在就是想办法把书上的东西了解以后变成自己的。没问题，这也是一个分类的方法。好，再来我们要看标题，记下标题也是蛮重要的。像我们刚才这个用电机，你分类好了以后，你要去下标题给它。像我们刚才是把它下成使用前、使用中、使用后，对不对？那刚刚我们把它下成可以不可以，或者把它下成不可以。那你觉得这样子跟使用中、使用前、使用后哪一个比较好用？那你就选择那一个，那就是所谓的一个标题。还有我们刚才有没有在做分类的时候，也是有标题啊，文具类啊。国家名称啊，电影类，那就是一个标题啊。那刚刚有人跟我讲说，我这边有朋友说，他写器官类，那他说那手呢？手也算器官吗？他说那我们就写身体器官，这也是一种下标题的时候你在考虑的一个方法。就说怎么样比较好？这就是标题那标题常常就是我们在课本的最前面最喜欢写标题的。好，那你们看一下第17页，就是说。第一个，这一句话，你觉得你上面要跟他下什么标题？如果你看到他下面在讲的这句话，他原来课文上面可能是写什么标题？来第一个通往西域的道路畅通以后，你们自己看下来，汉族跟西域各种还是第一个第一页。西域各国纷纷派人前来中原经商，当地的瓜国音乐战马等源源不断的传入中原。中国的文物是之行有经沿由这条道路通往西域，再转入欧洲，这就是有名的丝路。对，是丝路。那你觉得它的标题应该是叫做什么？丝路的什么？功能，这就是有名的丝路，所以它应该是丝路的由来，或是丝路的起源，或者是西域的由来、西域的起源都可以。因为它是通往西域的道路，所以你看到这篇文章上面的标题，可以跟它下回去。那你的标题下来了。西域的由来，那你如果今天你要做一个笔记，你是不是会写西域的由来？西域的由来或丝路的由来是什么？就是把这句话里面找关键字出来写，对不对？好，比如说这一课可能是在讲西域，对不对？西域的由来，然后它的重点你要写什么？你是不是要把这句话里面找关键字？这句话里面的关键字是什么？那你就把它写在后面。
也就是说，这一段话的关键字你已经找出来了，你上面要下一个标题叫做思路的由来，标题就是这样子的。那思路的由来可能是什么？可能好几点呢。它的标题都是其余的由来，就好像刚才那个用电机一样啊。使用前有3点，使用中有2点，使用后有2点，这样子的。就是这样很简单。像刚才的用电机就是这样分出来，就是一个实际的，就是一个实际的。好，再来第二个，宗族每年2月15日的团结日。宗族团结日的礼俗，好不好？周族团结日的礼俗，好不好？还是周族的礼俗都可以。那你的标题就是周族的礼俗，那它的后面关键是什么？它后什么？团结跟和谐的重要啊。它的礼俗，它为什么要有个团结日？它的目的是为了要怎样团结跟和谐的时候，这里面的关键关键是先出来，然后放大，把那个标题写出来，然后放在那一类里面，这样子而已。是做笔记这样而已啊。把关键字写出来，把标题也写出来，然后把它分类分档，这样子就好了。在第3个，事故伤害或牺牲发生的时候，受伤的你觉得是什么？啊？急救需有人说是急救的重要性，可是我比较觉得它应该是搬送病患的方法，因为我们都知道要去急救他，但是你这个搬送病患的方法没有弄好的话，反而会使他更严重。如果会使他更严重，你还不如不要去碰他，有没有？因为他骨折了嘛，如果你搬的不好啊，结果他本来只是骨折嘛，你搬的不好，结果变穿出来了，更严重，有没有？或者是他是，譬如说那个内脏，也是说我们的胸部的内部，会不会没弄好就知道变化？本来躺在那里会搬不好就有急了，所以我觉得搬送，就是说搬送病患的方法是很重要，因为他这边好像就是在讲说你在运送的时候应该怎么样，要怎么样来处理，就去检查出这样没问题。当然你也可以学急救的重要性嘛，那也是在讲急救的重要性。再来第4个，朋友能增长你的知识，沟通你的生活经验，所以朋友像是一本的好书，你觉得这一句话的标题你要写很清楚。朋友的什么？朋友2个字叫标题哦。你要把这些画成块这些东西写进去，对呀，没错啊，朋友的好处，朋友的重要性。有没有？你们平常不是前面都会常常写标题，把那些拿出来应用呢？朋友的重要性啊，有没有？再来，良好沟通的秘诀，不论在什么情况之下，你都要前后一致，表现出最好的一面。这个最简单的。对啊，这叫良好沟通的秘诀啊。好，再来 ，IBM 就是服务已成为该公司的象征跟信念，成为全公司广大员工的价值观念。那这一句话你要怎么设标？啊？IBM 的信念。IBM 的信念，然后后面也要加个服务，因为他这边是在讲服务，你也可以说是服务的重要。他这里在讲服务的重要。那第七个，管理时间就像管理金钱，这句话是什么？
如何管理？如何管理？时间的风险或者管理时间的重要，这很简单啊，这个都在上面就可以找到了。再来，背诵是记忆之母，当人们年纪越大，记忆的能力就越差。此时适度的背诵对于我们记忆能力的恢复有益。背诵的什么？背诵的重要啊！你这什么才是背诵的重要？记忆再来，一般人常说书到用时方恨少，尤其在今天所谓知识爆发的时代，更使人有深也书的重要性。培养一种普遍的读书风气，实在是学校跟社会应该共同努力的目标。我觉得这里应该是在讲读书风气。读书风气，培养读书风气的重要。他这里重点是，他虽然意识到读书很重要，但是培养读书人就是一个读书风气的重要。因为我也觉得读书风气很重要。如果这个班级的读书风气不好的话，大家就不想读书了。他的读书风气很好，大家就会提升读书风气的重要。我觉得在家里也是一样啊，在家里如果说，小朋友在读书的时候，妈妈也跟着他一起看，他就会比较看得下去。再来，广告是一种用来联络买卖双方思想、感情和讯息的好方法，本质是一种有说服力的讯息创造。对，广告的越来越容易了。再来。穿山甲行动缓慢，穿山甲。穿山甲的什么？特性，对，穿山甲的特性。再来，泰国首都曼谷的水上市场是像一般的江村赶集一样，这一句觉得吗？市场的景象，对不对？他是在描述那个景象。这样对。好了，那我们做笔记的方法已经学了，已经把这个方法都学了，我们现在开始融会贯通的哦。还记不记得那一天演讲的时候，做一个复兴大门点？记不记得那个复兴大门点？有没有？那个复兴的大门点，我们是不是先把关键字圈出来？然后第一次我们是不是就把关键字写出来？写完以后，我们发现有一个很好的分类，就是变跟不变。所以我就把变跟不变写上去，然后会变的是什么？不变的是什么？有没有？记不记得？好，那一样，它是不是先选关键字？选完以后，它去分类，把它分成变跟不变，然后它就去下标题了。标题就是会变的有什么？不变的有面积跟形状，会变的呢是它的位置，还有它的颜色。然后呢，颜色是怎么变？然后它的面积是怎么样？长宽多少？它的形状像什么？椭圆形。它的距离是怎么样？就把它写下来，就这样而已。那一篇文章100-200个字的，就被你们说起来，剩下50个字，是一个数字的意思，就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第19页笔记的应用。那你要做这一篇以前，你要先怎么样？浏览，对不对？然后浏览以后呢，你就要开始去选关键字，然后你要看要怎么去做分类，下标题。
哈，大概怎么分，然后你们回去写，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做那个数独的练习，好不好？在这里面哦，这有很多方法，我只是把我的方法讲出来让大家看，那你们要下次，你们要回去做，然后下次要到上面去给大家看。这个的话，我可能会怎么分呢？它这边有第二段，他说17世纪以后，那我就想要把它分成台湾的移民身份，17世纪以前是怎么样，以后是怎么样。哦，你可以把它分17世纪以前。好，它这边我可能就是分17世纪以前呢。台湾它是怎么样？就17世纪啊，就分成平埔族跟高山族，有没有？然后平埔族呢又怎么样？高山族又怎么样？这是高山族现在就是什么阿美族啊，这边有写啊，然后后面又加一个少数，现在是土族的，好，那就是当地的原住民。然后平埔族的话呢，就是以平原一带就是像现在这样，跟就是汉化比较深的，好，你就可以这样分。然后这是17世纪以前的，这是以前的，好，然后以后的话呢，就是荷兰人进来以后，有没有？然后后来又陆陆续续有那个清朝那时候有很多汉人又进来，然后那时候不是又分成泉州、漳州、客家，就是我会把它分17世纪是和以后的，然后分成2段。那你们回去写写看，好不好？这个是你们现在历史课程的，对，教过了，对不对？教过了，然后教过了你就会了啦，是不是教过吗？老师那时候是用什么方法做？也是在17世纪以后啊。对啊。我觉得课都是很对啊。好，那你们做22页，梅西的威胁。那梅西的威胁，你回去做做看哈。就是梅西对我们威胁会产生什么样的结果啊？然后呢，他要怎么预防啊？那如果发生的时候该怎么办？然后发生了。就是你发生，它会造成后面有什么样的结果？就是说，你把这些东西都放进去。然后下一次我会带那个我们的其他组分析来做。还有老鹰跟鸭子这一篇哦，你们也可以去多看，这个蛮好玩的。你要怎么去做分类？老鹰跟鸭子你要怎么去做分类？它就是有分为。他的个性方面的、情绪方面的、怎么样方面的去做分类，我觉得这一篇蛮好的，可以试试看。好，那我们下次呢，我的笔记课程就是一直做笔记了，因为你们前面方法都会了。那而且我也希望你们从现在回去开始，你们的课本内容就是自己先做练习，先做笔记，好不好？那这个国语的妈妈说，好像先预习蛮有效的哈。对呀，我是国语进步很多。对呀。因为那时候因为也不是会去刚上国中的方法才做出来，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妈妈的方法，你试着做看。那看我们落实做到很深，我不知道，反正他就尽量去做。我是觉得我们家长去支持他一下。刚开始的时候真的要支持他，让他养成习惯。你知道我们人就是怎么样养成习惯以后要改都很难，坏习惯要改掉也很难，好的习惯把它养成，它也很重要。我们要让他做笔记是变成习惯，就是他看到课文要练出他的习惯做笔记，把他养成习惯。那刚开始真的有点难，家长他也不行他不会做笔记，所以都写很多。对，刚开始会写很多，然后慢慢的会越来越浓缩。他为什么会写很多？因为他不放心，他觉得我没有写这么多，我会不会忘？对，他不放心。然后慢慢的，他会越来越有自信，他会放心。如果其实写2个字，我看到关键字就懂了。像我们今天抓关键字，自己看就懂了。番茄酱，想到那句话了吗？番茄酱，你还记得吗？哈，中民班，中民对呀，刚刚讲的现在都还记得啊，你不用担心，而且你
48小时之内一定要再复习它一次。你写出来的笔记，你48小时之内再去复习它一次，你3天后再看它一次，你1个礼拜以后再看它一次，你就忘不掉了，我们根据人类的遗忘曲线，48小时之内一定要赶快复习。那我们常常复习都是在考试前是超过48小时的，所以是从头念的，已经不是叫复习的。所以说你做出来的笔记，你偶尔拿出来看一下，自己再稍微复述一下，你就会记得了。那刚开始做笔记真的是要家长在旁边不许他，而且你陪他一起做，说我们怎么来做笔记试试看。然后他做完以后，我们家长的字拿起来以后，跟着他的笔记说，你就念关键字给他，你讲给我听。你讲给我听，你现在讲给你听，然后他在讲的过程当中，你是在讲。那你只要他能够按照他的笔记讲出来，跟课本差不多就是对的。你只要听他讲就好了，因为笔记也没有什么对错，只要他能够讲得回去就是对的。只要他看着笔记能够讲回课本的内容就是对的，他没有什么对错。那我们就是说，你这样试试看，然后讲之后说，你讲一次给我听，你可以讲出来，那就是他在讲的过程就是复述嘛。他讲的过程有记不起来的，就是再把课本看一次，他就会了。好，一定效果会很好。好，那我们现在来练习复读哦。好，复读的话，我们看一下复读后面这边收藏户籍账号42274784，户名十方法界基金会。山姜的花洗发精以姜及何首乌研制而成，姜能深层洁净头皮，促进新陈代谢。何首乌中含软磷脂，营养发根，润泽秀发，其后秀发不油不涩，柔顺好梳理。山姜的花南靖糖厂休闲卖场这边有飞机，还有坦克车。1、2、3、4、5、6、7、8，大的轮胎有7个，小的有1个。那前面那个是齿轮，滚动用的。这边有简介介绍 M1 动8，1动叉 M1 动叉 M108自走炮车，是美国凯迪拉克公司根据 P-195自走炮车改良而来，并于民国51年10月开始量产。这个已经快50年了。此装备与 M109自走炮车除了口径外，均极为类似，既有轻装甲防护力、优异的机动力、可空运及加装浮油装置，以实施2栖渡河作战2栖渡河作战，炮塔可做360度整个圆的全向设计。台湾于民国70年至美国陆续接收此型装备，配发机械化师及装甲旅炮兵单位使用。此装备配用弹药有榴弹、手榴弹那个榴弹、破甲弹可以破对方战车那个甲装甲破甲弹，还有照明弹、花烟弹等，有效杀伤面积为580平方公尺。以上列举 M108 自走炮车之资源简介。和平为处世之本
世界和平比较重要，不要战争嘛。上战者不战而屈人之兵啊！最高速度每小时56公里，最大射程1公里又是11公里，11.5公里耶，最大射程11.5公里耶，好远了。最大射速每分钟10发，炮旋角360度，坐5个人，作战半径390公里耶，口径105公里，那个是10.5公分，好大啊！9寸多有，重量22.5吨，长度6.09公尺，宽度3.14公尺，宽度等1层楼高有，高度3.04公尺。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于所否者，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天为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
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形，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讲万物，无不知其名，想名曰道。心经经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实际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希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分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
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2个字和上帝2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因之谓丧失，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2个讲解，和真神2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殆。皇母训子10戒，3戒为道如尊我如尊，生克制化老身份。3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1，一生2，二生3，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西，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狱中有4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异变光，上帝赐而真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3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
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在，一点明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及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帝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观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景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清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遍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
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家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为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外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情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动生阴阳从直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礼，所以是上帝。天命之谓请，诗经小雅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忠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佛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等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翻译片一切处。坛经一问品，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也。如世间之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逆复如是，故以为欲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悉了悉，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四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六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上帝无量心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亿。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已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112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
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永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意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者着火于家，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阐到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葫芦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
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吾有正法掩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令作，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密付于汝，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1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3. 无度世，足以袈裟遮为，不令人见。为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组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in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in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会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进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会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道有声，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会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沿不走正门，进入4生6道，胎生耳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泥丸公气天神不齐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任母归根，方能
魁梧教皇母慈是对恩师地址也沙深难报重如山恩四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之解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草灾上超祖下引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十诫第7诫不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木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素拜真师本饶七爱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不前卫严谨素拜公常早归跟4点是家谋迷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都5点孔老夫子凶神之化之体旨并静安绿叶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3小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跳庙回老家务又本末是有终始之所牵后则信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然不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连老母娘的奥妙老在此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界曰在其外曰何其欲下邪曰在广僻曰何其欲甚邪曰在使逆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古子之问也不及直正或之问于间是律系也内下欲况汝为莫必无夫逃故只道作事大言亦然周天前3者一名同时其之意也庄子之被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依3山多母子里乃不得已皇母训子师戒1戒必当初天位根混沌会看庙明无人或空一环96亿元佛子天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天兄弟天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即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凤不亮尊严不惧寒不惧楚不数独怀无阴阳不对待治理纯然侠不是任保有天天妙境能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天曹铁雄将玉一川的是耕云铁天一天山老母娘的心声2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而因空外法万类根源自从那骄子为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国治理婚前外发在气数并天始成就又在至丑会满意是完全清气生为天坛不至心斗浊气降名为地府百山川至明会天地朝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幻内生全子即是
先天妙开辟之本，如鸡净菜及凤凰及坤田老母娘的心声，三道及立理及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一本散外出来自无度有其道妙是神天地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烟缺少女男大时节为母或无奈之土方舍我有六子妻让凡间侣次的开元国东土而下来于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或造下铁酒三山多红对了菩萨佛南设一个大天池其来起早趁机会天一邪烧回礼天众佛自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天一邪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此为阳火非后辈原子屋晚耳众等速动根末要在列如若是天一邪招与二色而那个地物肯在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含地冷恶之中国子可引清泉众佛子如要回哀悲看问母我至何时方法家还母言答三其末大开不度听烧书听记品清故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邪乃未收恶上血泪与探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其发过经片造圣法前不为考验坚守愿解共不龙华即共不愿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共无量根言在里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根伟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不处无凡无阴阳无对在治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谷无居无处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较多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数无管暇无事正遨游先天妙境能眷来或下棋或将情看田暇无事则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理天之境无闷倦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香玉蜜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香玉蜜穿的是仙衣仙鞋仙桃果含桃之果实亦称仙桃凡桃实周济公百有山名五所山上有大桃树盘曲3000里约含母故
历内传7月7日，西王母将一千陶4颗与地，第10折收其和欲种之。母曰：此陶3000年一时，中下地薄，种之不生。地乃止。问无极为圣域至善宝镜，尽怀因空万法万类根源理天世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相遇。此地至虚至境，感而遂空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交子会辟处以道为母，我命七国治理，婚前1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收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虚，会天灭亥，会混沌美，会各1万0800年，1元共12万9千600年，七国治世。三国收元，七国治至南方是爱国6000年，北方生育国4800年，即10800年。卯会东方甲3春国3720年，西方有长庚国7080年，即10800年。陈会西北方空谷国5284年，东南方龙眼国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国5800年，伏羲是代理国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国收元，然曾古国清阳旗，掌天坛。莲池会释迦文国弘扬旗，掌天坛。灵山会弥勒古国白杨旗，掌天坛。中华会万发在气数足天始成就，又在子丑会满地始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尽地10800年，地完全智慧会数景，至圆满故会元灵收回，又会灭地，虚会灭天。快会重回混沌星气，升为天坛古至星斗足气，讲名为地土百山川星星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不满者何叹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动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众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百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阴会天地交日月合，照会阴阳合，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辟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根看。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欲生万物体内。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凤凰及婚前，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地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法，属象天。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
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意图上集，生化5万点。天地成地地理，万物其北东土地，无人焉，天少女人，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北。这就是象天，亦称富国世界贪腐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是解非创立之否？上无人焉，天少男女，整个世界华人管理统治。那时结为母，我无奈之土方舍我6子妻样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鬼开天，丑会辟地，寅会虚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有6人开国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开元国公土，而跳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翻，于是老母娘每次开遣元国子下凡降临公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造血有3山多红，为了菩萨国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铁酒，在3山多红这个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开佛子，设一个大天池期来洗澡，趁机会天衣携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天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天衣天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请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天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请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天衣天鞋，为娘我非后类原子夫反而众等速东森莫要再敛老母娘，会要与众原开佛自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相换别在流列于礼天之出世自在。如若是天衣携交与罐等而那个亦不肯再是灵魂老母娘，若把天衣天鞋交给原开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将灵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这树枝和树叶遮残地冷饿了吃风果子和影星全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又折贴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众佛子如吊回悲哀悲叹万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吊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
元达三期末打开普渡清烧书清祭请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三期末节大开普渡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祭庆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缘开佛子，到一回家之度。家乡信书房母训子师戒以及天佛圣群都是房母烧书庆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父语。黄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缘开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缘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缘佛子东土而三至世界为男女在一人间，从此房母之缘开佛子便向东土三池而去，点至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如此分各周期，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鞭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堂里白不通师名利无煎熬，安的闲于故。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想，而再是父母亲难安，自三山坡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营会生元以来，至今未知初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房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相互一别6万多年，今时下月也至为母降道差三佛半末后普渡收缘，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缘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三佛办理末后一佛的普渡收缘。三佛燃灯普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依人亦出错，依理是良心二行公了愿，天不能言，亦不能与人能同道，非道同人结顿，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果归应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气度母的永垂不休本尊与分身关系。资料来源网址76775
应该大家注意甲听吼，咱的传统真侪迄个有咧听广播电台、听radio的，咱就会自少年，像这位较少年就唔知影啦。较早咱常听56天的故事，我就是56天的徒弟，我叫做陈春风，这本叫做陈春，我快咱56天，学过功课。所以听我操大就要紧，但是时间甲历史的演变无共款啦。56天咧讲故事拢安尼讲，我讲互恁听，恁抾茶互我兄弟来食，但是我毋是，咱心无庙就是上界诚意，恁来到这，咱心无庙甲准备上界好的点心，加一个凉水，互咱大家来甲饮。有金蕉啦，只迄个只路啦，高速公路啦，还有白白。应该大家注意甲听吼，咱的传统真侪迄个有咧听广播电台、听radio的，咱就会自少年，像这位较少年就唔知影啦。较早咱常听56天的故事，我就是56天的徒弟，我叫做陈春风，是咱新闻局总干事。我快咱56天学过功课，所以听我操大就要紧。但是时间甲历史的演变无共款啦。56天咧讲故事拢安尼讲，我讲互恁听，恁抾茶互我兄弟来食。但是我毋是，咱心无庙就是上界诚意。恁来到这，咱心无庙甲准备上界好的点心，加一个凉水，互咱大家来甲饮用。所以这种的应用就无共款啦。因为咱心无庙要来甲弘扬，咱正统鹿里门心无庙，咱天上圣母鹿里门嘛，甘咱地成功。密切的关系，要互大家听，因为咱心母庙，才会当来甲咱宣扬鹿里门嘛，甲地成功工课的人咧，要来表达能力的人无介济，所以当照中，咱这梯厝，拢总有83个人，83个人的当中，加减甲了解小看，就会当讲互别人听。所以我以后就较免遮辛苦，所以我来爱甲大家做一个报告咱现在徛在这个位置，就是咱正统鹿里门圣母庙第3厝的重建，咱第3厝的重建的当中，是伫咱民国64年动工去起的，70年完成，所以咱这个庙。伫第3厝重建以来真济，甲咱地成功有关历史，也是咱一寡先进大德对这个庙宇无了解的工课，我来甲讲互大家做参考。咱台湾人，伫咱的祖先，伫咱的长辈也好，咱大家拢拜神，有咧拜王爷，可以啊，但是穿插了不一定是全部都是台语也可以，我这个双声带的了但是国语比较讲不顺的时候呢，也要大家体会一下我们台湾人本来在我们祖先的领导之下呢，就是拜拜见到有神明、王爷。妈祖娘娘的时候呢，一看到就是拜拜。那拜拜呢，就会怎么样讲呢？里面有神的地方呢，就称它为是庙。那有神明在内底，咱如果可以叫做庙。所以这个庙呢，我要给各位做个讲解一下。我们台湾的庙呢，有2种庙，传统式的有2种的庙的建筑。一种叫做北方体的建造，一种叫做南方体的建造。那我们台湾是闽南地区
当然是南方体的建造为主体。所以我们的祖先呢，我们各位到现在所看到的庙呢，都是南方体的建造。怎样说南方体的建造呢？譬如我们鹿耳门天后宫，其他的庙呢，还有朝天宫，他们这个叫做南方体的建造。那么圣母庙这种呢，它叫做北方体的建造，因为圣母庙是仿照大陆主进程缩小比例而建造的庙，所以这个叫做北方体的建造。那么圣母庙这个北方体的建造，如果我们把它作为这个南方体的建造，又不一样了，就是不像了，哈。所以这个问题呢，我就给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我们台湾北方体的建造呢，首座呢在哪里？首座就是我们国父纪念馆，在台湾的建造就是国父纪念馆，就是北方体的建造。那么第二栋呢？第二栋就是我们中正纪念堂，也是北方体的建造。那这个庙宇呢？庙，台湾首座就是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所以在我们一般的信众，各位呢，都去把它误认，把它误会了，说正统鹿耳门圣母庙这个是新庙，光见这新庙就错误了。因为圣母庙这种建造呢，它是全台湾省所做的庙宇，我们都把它误为新的庙，所以这个是相当一个误判了。今天就特别给各位做一个介绍。再来讲到我们民国70年左右，我们的这个台南市的市长以前是苏南成嘛很早了，苏南成他还当我们国民大会的议长。他在台南市当市长的时候呢，为台南市的建设非常的拼命非常的去把它建造。就在我们中华东路、中华南路那个地方呢，他去建造了一座非常豪华，我们都把它称为什么呢？国父纪念馆呢，它的分馆要到台南来了。当初台南人非常的高兴，能够把这个国父纪念馆移到台南来呢，当初在我们的年纪呢，我是42年出的所以在我们那个时候，我们感到非常高兴这个苏南成市长呢，能够把这个国父纪念馆的分馆带到我们台南市来，我们都相当高兴。结果完成以后呢，是什么？是台南殡仪馆是台南殡仪馆。但是台南殡仪馆它那个建造呢，就是北方体的嘛，也是北方体的建造，所以这个误认了。所以我把这个关系呢，做个简单的介绍以后，我们就会去了解台湾的庙南方体、北方体的建造是怎么来的那再来，我们就是要讲到妈祖娘娘和郑成功的关系了。我常常向所有的机关团体来到圣母庙参拜游览来这边拜拜的人呢，常常跟他这么样讲，但是他们都说我很夸张他说你这个阿伯你这个头发白白的，你这个脑袋坏掉了。他说我头发白白，脑袋坏掉了，为什么呢？我第一句话就这么样讲。我们台湾人有今天丰衣足食，住在这个美丽的宝岛，要感谢什么人？要感谢在我们这一殿的最上面，妈祖娘娘，我们称她为鹿耳门妈、鹿里门妈。为什么要感谢妈祖娘娘？我们在台湾这边看妈祖娘娘有什么关系？关系非常大在西元1661年，郑成功要登陆台湾的时候呢，就是妈祖娘娘助他潮水，不然他就没有登陆台湾了。那郑成功要登陆台湾的时候呢，他的这个文武百官，他的幕僚
没有算准，因为我们这个海水都有大潮、涨潮、退潮，所以他急着预计他的行程要攻打台湾，所以没有算到涨潮和退潮的时候，所以郑成功就他在这个厦门呐、驻兵的时候呢，他要进到台湾来，他就没有去算这个问题了。那马祖两两他在这个船呢，郑成功要来的时候呢，这个郑成功的幕僚非常的精干，因为怎么样呢？他在厦门的时候呢，他整个军队呢，他就有拜马祖两两了。因为这个统帅啊，要有幕僚，他就先把这个在这个军队里面文官武将，他就先把它区分好了。所以他在船上呢，整个队伍总共呢有3尊马祖两两，他就把他整个队伍称为：你们这个文官，你就拜这一尊马祖；武将呢，你就拜这一尊的马祖。所以分为文馆和武馆。我们各位等一下参观一下，全台湾省完全没有这个马祖庙呢，没有文馆和武馆，只有正统鹿耳门圣母庙这边有。所以我刚才又讲到了，为什么要感谢马祖两两？今天我讲这个国语啊，就比较没有那么好了啊。本来这个我们老师5、6天教我的时候讲台语嘛，那我今天就是这个妈妈她又说要给小朋友听得懂，那我就有的人就比较辛苦一点，我讲起来比较没有那么精彩。所以在4月1661年登陆台湾的时候呢，他船到鹿耳门港搁浅了。那搁浅了，郑成功他心慌啊，我带领整个军队要登陆台湾，赶走荷兰人。那我现在船搁浅了怎么办？整个军队一定要全军覆没。怎么讲呢？这个荷兰人已经占据安平了，已经在安平古堡设立一个据点，他把所有的大炮呢朝向港口守备完成了。他没有想到还有一条这个鹿耳门港可以进来，所以当初郑成功急了，他就在那个船上排设香案，祈求上苍。他不是求马祖两两了啊！宇宙间，你能够助我潮水，为我恩主，你也当帮助我水，就是我主公啊！哦，所以郑成功他在船上排设香案的时候，他就这么样祈求了：该是我郑某人能够统治台湾，祈求助我潮水。他3炷香下炉以后呢，1炷香的时候，1炷香大约要1个小时嘛，在1个小时就产生了变化了，就是马祖两两，鹿耳门的马祖两两和他船上的马祖两两感应到了，依照这个天命啊，应该是郑某人要登陆台湾，赶走荷兰人了，所以他就助他潮水。我们那个驻足那边有一个对联哦，说圣母为我最重三哥，助帝王登陆鹿耳门。我说，即我讲国语的讲义就讲较袂顺啦吼，所以这点吼，大家了解者。所以伫个时阵，最重三哥，水涨山高呢，是怎么形容？是水涨山高。我们当初的文书者他是这么样形容啊？我们那个年代，以海为生的人，都是拿那个竹竿在撑那个地白啊，所以水涨的3株竹竿的高度，他那个军舰才能够登陆。所以当初的那个鹿耳门港呢，在我们台湾来讲，台南府城，它是8大景之一哦，8大景之一啊。我们那边有一个对联，在我们的温书者可以去查询哈。鹿逆莲旁，鹿耳连环，鹿耳春草，啊，这个是我们当初台南市的一个8大，我们这个8大典当。
当中的一个问题哦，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去查询。所以那个鹿耳门港呢，是对我们台南市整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而且我们在台南市又有一句俚语啦，这么样讲哈、哦，咱台南市有一句俗语安尼讲无田无园，听讲伊老捌的人替我甲翻译一下哈，吼，伊讲无田无园啊，没田没地，尽看鹿耳门，尽看鹿耳门，哦，为什么呢？你没有土地可以让那个耕作的人呢，没有绝对没有财产嘛。但是这个鹿耳门港呢，那个当初的船都从这边进来，你可以被那边去那边做工嘛，赚钱。而且退潮的时候呢，那个岸边呢，这个海水结晶啊，又去挖那个鹅啊，好、所以每一个人来到鹿耳门港都做好生活。所以讲无田无园，尽看鹿耳门，一定是一个足好的所在。哦，所以咱新母庙含这个地成功的由来太济啦，太济。所以咱今仔日咱这个郑成功之旅的营盘呢，当来到遮，我今仔日较闹气，讲一煞袂遐精彩。哦，不会啊，很好，很好。然后就讲得太和前3个题目呢讲起来差得太多了啦，所以这个今天不及格啊。来，我们就到我们的文物馆那边一下哈，再给各位介绍一样东西，就是当初我们现在那个庙已经被大水冲走了嘛，那边有一个当初我们挖起来的一个石碑，那个石碑叫做起水坝、起水坝，啊，来讲个历史我恁听，好。我先了解一下。可以问一下吗？那北方的庙跟南方的庙是差在哪里呀？北方的庙和南方的庙就差在哪里呢？我们一般这个庙，南方体的建造，它说那个庙的屋角是翘起来的。燕尾有燕尾。啊，所以咱底下讲的用，咱南方体的庙宇吼，较早拢有一句话安尼讲，一定要雕刻在这个墙角了。在墙角呢，拢爱有人去压迄个衫啊压条的，讲嗰啲五番压庙角，五番压庙角，啊，所以咱这个讲原住民啊，这啲那断掉你才有拍呢。你讲伊五番压庙角，所以咱传统的庙宇就是爱有这个形体，啊中爱有3仙的葫芦手，我说有灵有风，啊咱北方体就无啦，咱北方体就用飞龙走兽。走兽哦，那种走兽啊，较无咧用迄个角，所以南方体甲北方体都差伫遮哩。那么南方体的维修较重啦，咱台湾的你啦风台雨季较济，啊你迄个南方体啦大风台来咧扫落去哦，像咱新母庙这片啊，全无怎样修理。啊这北方体吼，拢看的是琉璃下，琉璃瓦它的损害呢就比较少哦。来，咱来看一下哦。有金蕉啦，啊，这个这路啦，高速公路啦，啊，还有白白厝啦，可以好啊，国小的产品。新母庙，咱地成功这历史的由来，我来大家做参考。应该大家来注意甲听吼，咱的传统啊，真侪迄个有咧听广播电台、听radio的。咱有诶自少年，像这话较少年就唔知影啦。较早咱常听5、6天的讲故事，啊，我就是5、6天的徒弟，我叫做陈春福，哦，是咱新母庙总干事。我有拜咱5、6天学过讲讲，哦，所以听我操大就要紧。啊，但是时间甲历史的演变无共款啦。5、6天的讲故事拢安尼讲。讲我讲过互恁听，啊，恁抾茶互我兄弟来食，但是我毋是，咱新母庙就是上界诚意，恁来到遮，咱新母庙甲准备上界好的点心，啊，加一个凉水，互咱大家来甲饮用，所以这种的经营就无共款啦，因为咱新母庙要来甲弘扬，咱正统鹿耳门新母庙，咱天上圣母。鹿耳门嘛，跟咱地成功密切的关系，
要互大家听，因为咱新母庙，才会当来甲咱宣扬乐理门马，啊，甲地成功工课的人咧，要来表达能力的人无介济，所以当照中，啊，咱这梯厝，拢总有83个人，83个人的当中，加减啊，甲了解小看，啊，就会当讲互别人听，所以我以后就较免遮辛苦，吼，所以我来爱甲大家做一个报告吼。啊，咱现在徛这个位置，就是咱正统乐理门圣母庙第3厝的中间，第3厝的中间。咱第3厝的中间的当中，是伫咱民国64年动工去起的，70年完成。所以咱这个庙伫第3厝中间以来真济甲咱地成功有关历史，也是咱一寡先贤大德对这个庙宇无了解的工课，我来甲讲互大家做参考。咱台湾人，伫咱的祖先，伫咱的长辈也好，咱大家拢拜神，有咧拜王爷，可以可以但是穿插了哈，不一定是全部都是台语也可以，我这个双声带的了但是国语比较讲不顺的时候呢，也要大家体会一下我们台湾人本来在我们祖先的领导之下呢，就是拜拜见到有神明、王爷、妈祖娘娘的时候呢，一看到就是拜拜。那拜拜呢，就会怎么样讲呢？里面有神的地方呢，就称它为是庙。那有神明伫内底，咱都讲迄就是庙。所以这个庙呢，我要给各位做个讲解一下。我们台湾的庙呢，有2种庙，传统式的有2种的庙的建筑，一种叫做北方体的建造，一种叫做南方体的建造。那我们台湾是闽南地区当然是南方体的建造为主体。所以我们的祖先呢，我们各位到现在所看到的庙呢，都是南方体的建造。怎样说南方体的建造呢？譬如我们鹿耳门天后宫，其他的庙呢，还有朝天宫，他们这个叫做南方体的建造。那么圣母庙这种呢，它叫做北方体的建造，因为圣母庙是仿照大陆主进程缩小比例而建造的庙，所以这个叫做北方体的建造。那么圣母庙这个北方体的建造，如果我们把它作为这个南方体的建造，又不一样了，就是不像了，所以这个问题呢，我就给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我们台湾北方体的建造呢，首座呢在哪里？首座就是我们国父纪念馆，在台湾的建造就是国父纪念馆，就是北方体的建造。那么第2栋呢？第2栋就是我们中正纪念堂，也是北方体的建造。那这个庙宇呢？庙，台湾首座就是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所以在我们一般的信众，各位呢，都去把它误认，把它误会了，说正统鹿耳门圣母庙这个是新庙，光见这新庙就错误了。因为圣母庙这种建造呢，它是全台湾省所做的庙宇，我们都把它误为新的庙，所以这个是相当一个误判今天就特别给各位做一个介绍。再来讲到我们民国70年左右，我们的这个台南市的市长以前是苏南成嘛很早了，苏南成他也当我们国民大会的议长。他在台南市当市长的时候呢，为台南市的建设非常的拼命非常的去把它建造。就在我们中华东路、中华南路
那个地方呢，他去建造了一座非常豪华，我们都把它称为什么呢？国父纪念馆呢，它的分馆要到台南来了。当初台南人非常的高兴，能够把这个国父纪念馆移到台南来呢，当初在我们的年纪呢，我是42年出的所以在我们那个时候，我们感到非常高兴这个苏南成处长呢，能够把这个国父纪念馆的分馆带到我们台南市来，我们都相当高兴。结果完成以后呢，是什么？是台南殡仪馆是台南殡仪馆。但是台南殡仪馆它那个建造呢，就是北方体的嘛，也是北方体的建造，所以这个误认了。所以我把这个关系呢，做个简单的介绍以后，我们就会去了解台湾的庙南方体、北方体的建造是怎么来的那再来，我们就是要讲到马祖娘娘和郑成功的关系了。我常常向所有的机关团体来到圣母庙参拜游览来这边拜拜的人呢，常常跟他这么样讲，但是他们都说我很夸张他说你这个阿伯你这个头发白白的，你这个脑袋坏掉了。他说我头发白白，脑袋坏掉了，为什么呢？我第一句话就这么样讲：我们台湾人有今天丰衣足食，住在这个美丽的宝岛，要感谢什么人？要感谢在我们这一殿的最上面，妈祖娘娘，我们称她为鹿耳门妈、鹿里门妈。为什么要感谢妈祖娘娘？我们在台湾这边看妈祖娘娘有什么关系？关系非常大在西元1661年，郑成功要登陆台湾的时候呢，就是妈祖娘娘助他潮水，不然他就没有登陆台湾了。那郑成功要登陆台湾的时候呢，他的这个文武百官，他的幕僚没有算准，因为我们这个海水都有大潮、涨潮、退潮，所以他急着预计他的行程要攻打台湾，所以没有算到涨潮和退潮的时候，所以郑成功求他在这个厦门主兵的时候呢，他要进到台湾来，他就没有去算这个问题了。那妈祖娘娘他在这个船呢，郑成功要来的时候呢，这个郑成功的幕僚非常的精干，因为怎么样呢？他在厦门的时候呢，他整个军队呢，他就有拜妈祖娘娘了。因为这个统帅要有幕僚，他就先把这个在这个军队里面文官武将，他就先把它区分好了。所以他在船上呢，整个队伍总共呢有3尊妈祖娘娘，他就把他整个队伍称为：你们这个文官，你就拜这一尊妈祖；武将呢，你就拜这一尊的妈祖。所以分为文馆和武馆。我们各位等一下参观一下，全台湾省完全没有这个妈祖庙呢，没有文馆和武馆，只有正统鹿耳门圣母庙这边有。所以我刚才又讲到了，为什么要感谢妈祖娘娘？今天我讲这个国语就比较没有那么好了本来这个我们老师6天教我的时候讲台语嘛，那我今天就是这个妈妈她又说要给小朋友听得懂，那我就给有的人就比较辛苦一点，我讲起来比较没有那么精彩。所以在4月1661年登陆台湾的时候呢，他船到鹿耳门港搁浅了。那搁浅了，郑成功他心慌我带领整个军队要登陆台湾，赶走荷兰人。那我现在船搁浅了怎么办？整个军队一定要全军覆没。怎么讲呢？这个荷兰人已经占据安平了，已经在安平古堡
设立一个据点，他把所有的大炮呢朝向港口守备完成了。他没有想到还有一条这个鹿耳门港可以进来，所以当初郑成功急了，他就在那个船上排设香案，祈求上苍。他不是求妈祖娘娘了啊！宇宙间，你能够助我潮水，为我恩主，你也当帮助我水，就是我主公啊！好，所以郑成功他在船上排设香案的时候，他就这么样祈求了：该是我郑某人能够统治台湾，祈求助我潮水。他3炷香下炉以后呢，1炷香的时候。1炷香大约要1个小时嘛，在1个小时就产生了变化了，啊，就是妈祖娘娘，鹿耳门的妈祖娘娘和那船上的妈祖娘娘感应到了，依照这个天命啊，应该是郑某人要登陆台湾，赶走荷兰人了，所以他就助他潮水。我们那个驻足那边有一个对联哦，说姓某。为我最重三哥，助帝王登陆鹿耳门。我说，这我讲迄个讲语就讲较袂顺啊啦，所以这点爱大家了解者。所以伫个时阵，最重三哥，水涨山高呢，是怎么形容？是水涨山高。我们当初的文书者他是这么样形容啊？我们那个年代，以海为生的人，都是拿那个竹竿。在撑那个地白啊，所以水涨的3株竹竿的高度，它那个军舰才能够登陆。所以当初的那个鹿耳门港呢，在我们台湾来讲，台南府城，它是8大景，注意哦，8大景之一啊。我们那边有一个对联，在我们的温书者可以去查询哈。鹿逆莲旁。鹿耳连环，鹿耳春潮，啊，这个是我们当初台南市的一个我们这个8大点当中的一个问题哦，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去查询。所以那个鹿耳门港呢，是对我们台南市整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而且我们在台南市又有一句俚语啦，这么样讲哈，咱台南市有一句俗语安尼讲无田无园。听讲伊若捌的人替我甲翻译一下哈，伊讲无田无园啊，没田没地，近看鹿耳门，近看鹿耳门。为什么呢？你没有土地可以让那个耕作的人呢，绝对没有财产嘛。但是这个鹿耳门港呢，那个当初的船都从这边进来，你可以去那边做工嘛，赚钱。而且退潮的时候呢，那个岸边呢，这个海水结晶啊，又去挖那个鹅啊，所以每一个人来到鹿耳门港都足好生活。所以讲无田无园，近看鹿耳门，一定是一个足好的所在。所以咱新武庙含这个地成功由来太济啦，太济。所以咱今仔日咱这个郑成功之旅的营盘呢，刚来到这，我今仔日较闹气，讲一说袂太精彩。不会啊，很好。讲得太和前3个题目呢讲起来差得太多了啦，所以这个今天不及格啊。来，我们就到我们的文物馆那边一下哈，再给各位介绍一样东西，就是当初我们现在那个庙已经被大水冲走了嘛，那边有一个。当初我们挖起来的一个石碑，那个石碑叫做起水坝、起水坝，来讲那个历史，你听，我恁了解一下。可以问一下吗？那北方的庙跟南方的庙是差在哪里啊？北方的庙和南方的庙就差在哪里呢？我们一般这个庙，南方体的建造，它是那个庙的屋角是翘起来的。燕尾所以咱直接讲的用，咱南方体的庙宇较早拢有一句话安尼讲，一定要雕刻在这个墙角的，在墙角呢，拢要有人去压迄个山啊压条的。
讲嗰啲昂番野苗角，昂番野苗角，所以咱即个讲原住民啊，即啲那当掉你才用拍呢。你讲伊昂番野苗角，所以咱传统的庙就是爱有即个形体，中爱有3仙的葫芦树，所有灵有风，咱北方体就无啊啦。咱北方体就用飞龙走兽，有走兽，那种走兽较无咧用迄个角，所以南方体甲北方体都差伫遮哩。那么南方体的维修较重啦，咱台湾的你啦风台雨季较济，你迄个南方体啦大风台来咧扫落去像咱新买这片啊，就无怎样修理。这北方体拢看的是琉璃下，琉璃瓦它的损害呢就比较少来，咱来看一下关将手，南北宫还有关将手，可能上天慈悲，可能神尊慈悲，莅临的乐利街，可能神尊慈悲。5首相当精彩的舞马。第一首舞马呢叫做《窈窕淑女》，是属于当地排舞的一种舞蹈。第二首呢是俄罗斯当地非常著名的汤匙之舞，待会儿大家可以看看，带着这个汤匙怎么跳舞呢？那么第三首舞马呢是属于深库尔斯克之舞，表演团队他们来自的地方，而且呢他们当中呢也诠释了非常具有创意十足、可爱跳皮的动作。那么接着第4首舞马更是精彩了，他们即将拉着像锯子的琴所演奏出来的音乐真的非常的好听。最后一首呢是属于哥萨克舞蹈，邀请所有的朋友一起来欣赏，欢迎俄罗斯典范舞团。
Thank you.
Oh, itu ke aku.
哦，一棍子。
一风传春，文前